喝酒。喝酒？我喝酒怎么了？喝醉会欺负我呀。如果把明明就真的妹妹给你，可是妈妈不同就可以。大家好，我是笨板。那这次拍的这影片对我来说其实算蛮紧张的，因为以往拍影片其实都是在我自己控制范围内。那这支影片呢，其实是我对于我这个儿子，就是我的碰碰，我的唯一的儿子，就是有点陌生。那近期突然陌生感暴增，就是我好像不太知道我儿子所有事情，包含就是那天有人问我说他几岁，我突然忘记他几岁。这支影片有点像弥补，就是过去的过错吧，就是没什么陪他。所以今天我特地想要当个好爸爸。那现在先去接我儿子下课吧，走。蹦蹦，爸比来接过你几次下课？两次，有这么少吗？我记得有三四次哎、欸。你喜欢我接你吗？嗯。可是我好忙哦。那就把你变成我的妈咪，然后妈咪变成爸比。那我们会饿死，我们会没有钱吃饭的。爸比问你，这是第几次我们吃饭？第十次。第十次，别乱讲，我没有吃过十次饭。你不用喜欢吃，我帮你全部点起来。爸比教你怎么点餐，我们点餐，他说这我全部都要。来，再讲一次，要怎么点餐？全部都要。嗯，很棒。你就是蹦板的儿子。你爸比叫什么？蹦板。嗯，要帮我推荐一下。这次爸比肚子饿。点什么嘛？那还没饭还没来之前，我先问你几个问题，好吗？没问题。你会跟我聊天吗？嗯，有时候会，有时候不会。那你平常喜欢跟爸比聊天吗？嗯，蛮喜欢的。爸比有凶过你吗？没有。那谁在凶你？妈咪。那你会想爸比吗？通常什么时候会想爸比？被骂的之前。被他骂的时候。你到底是五岁还是六岁？五岁。哦，你才五岁而已啊。哦，那问几个比较深的问题。我不知道你听不听得懂。你觉得爸比有在陪你吗？有时候不会，有时候会，因为太忙了。那你知道爸比在忙什么吗？忙直播。我不是只有直播，我还有别的工作，对不对？哦，去发薪水。去发薪水，对啊。你会觉得爸比都没陪你会难过吗？会。会啊、哦，真的假的？你会啊、哦？那你希望爸比做什么事情？嗯。不要跟我说买玩具啊，会打你。打游戏。打游戏。啊，不要爸比打游戏，你不会玩啊。爸比的游戏都要花钱的。但传说对决你总会了吧？传说对决我也是花钱在玩。但是我不需要花钱就可以打赢你。如果打赢我。以后我叫你爸爸。我有一次很感性，那天我喝酒醉，宿醉起来，然后再来去上课。爸比是不是跟你讲，我不需要你很，就是我不需要他很聪明，也不用他会念书。那钱的事交给他老爸，他老爸会赚钱，我会留一点钱给他，但不会大富大贵，因为我说过我会先把钱花完。因为刚刚也算一下我消费品，应该留不了多少给他，顶多就可能就留一间房子给他了。只要他不要做坏事就好。对，你对他没什么期望。他完全乖掉。啊、他说：“爸比跟我说、啊，我不用认真读书，啊、乖就好。啊”然后每次我现在教他功课，他说：“爸比说我不用认真读书。”他整个歪掉。读书我觉得不重要啊，对吧？啊、你觉得爸比疼你吗？嗯。你会跟人家讲说你爸比是蹦板吗？如果有人问话、啊，如果有人欺负你，都会怎么说？没人敢欺负我。为什么？因为黄队还会保护我。哦。我想问大家，就是他比较像我，还比较像他？我像妈妈多一点，但耳朵像我，他也是招风耳。对，招风耳。什么招风耳？招风耳就跟爸爸一样大耳朵。你比较想像爸爸还是像妈妈？当然是像爸爸。为什么？他觉得他爸爸超壮。爸爸很壮。爸爸现在变很瘦哎、欸。很好壮。没看过。那你觉得爸爸哪里最好看？全身在哪里最好看？就这边。有手是这个手。对，你以后长大会想要刺青吗？不敢，太痛。哦，那你最讨厌爸比干嘛？喝酒。喝酒？我喝酒怎么了？喝醉会欺负我呀。他上次我睡觉的时候，他一直抱我，然后他还自言自语骂人，他说我抱腰不会怎样。嗯，那是本身我会讲的话。可是你知道爸比很爱喝酒，怎么办？那我就把酒全部丢到垃圾桶掉了。问题是我的酒都在外面了，你要丢在哪里？去酒店，然后把全部酒都丢掉。酒店不会让你进去，你太小了。那我之前进去过啊。那是因为他爸比开个爸比让你进去的、啊、你还没有十八岁是不能进去酒店的，知道吗？那七岁、八岁、九岁都不行。十岁不行。十岁不行。那你喜欢去酒店吗？还好，还好。可是我那天去看带你去酒店，你好像很开心。我真的很少跟他讲话，可是他好像没有跟我不熟的感觉，对吧？子瑜，我很少跟他讲话，对不对？他就很。像本身可能像到你不怕生吧，就那问你哦、喔，如果爸比有一天不见了，你会难过吗？嗯，
会啊。没有，要换两个爸比可以吗？不行。最喜欢爸比哪里？最喜欢宝比。有钱啊，或者个性啊之类的。可能爸比很疼你、啊。严格。严格，我有严格。我管都没管过你，严格什么乱交？你最喜欢爸比的什么？还是喜欢爸比很多女朋友？对。哦，对，这有遗传到，有遗传到，真的说的。你想要几个女朋友？再买几个保镖再说，像阿叔那样的。阿叔叫做助理，不叫保镖。那是助理。哦，助理助理。你阿叔打得过别人吗？保镖。你阿叔打架会打输。他们TOYS叔叔打不过钟美生。因为TOYS太烂了。他有看，他有看，我叫你看。TOYS跟他算蛮熟的。他很喜欢他。嗯，因为TOYS会跟他玩。他想要走你这条路可不可以？他要走什么路我不会反对，但是就他自己决定就。他如果我讲说长大他想当流氓，我也随便他。管不着，这是我觉得人生管不着，人生要怎么做他自己决定。嗯，家庭只能教而已，但最后决定权在他自己身上，对吧？有时候对，像我老实讲，像我家里都不怎么管我啊。我想，但我不会走，想说一定要去做奸犯科之类的。那如果他有一天高中回来，爸爸我在外面赌博输了280万，我会直接放走他。没有，我不会救。他的额度大概就80万以内，我跟你说，80万以上我就不管他。那他的话，多少钱都直接。谁如果说要来找他要钱，我给他80万把他带走。给他红包吧，我给他红包。他如果输10万，我给他100万带走。不要。给他带走，你看你现在知道他多辛苦，带走的话怎么办？我就叫其他女朋友就好。你可以换妈咪吗？不行，我要当爸。讲是讲不行啊，就是要人顾得出来就有了。可以。你哪很难？可以。那你还会想要再有第二个、第三个？这必须跟大家讲，可能大家都不信，就是不是不想，也不是生不出来，是根本没时间做爱。但有一直在说他一个人太孤单了，我担心的是外面那些，如果到时候回来，他兄弟姐妹做太多。你想要有姐姐、有弟弟妹妹吗？嗯。那如果好像问，如果把妹妹就生一个妹妹给你，可是妈妈不同一个可以吗？不同一个什么？就他的妈妈跟你的妈妈不同一个。但爸爸是同一个，什么意思？你的爸爸是我，对不对？嗯。那如果你的妹妹，她的爸爸是我，但她妈妈是另外一个女生，这样可以吗？不行。这样不行啊。有点可以，又有点不行。但是那个妹妹说，就是那个妈妈，就是如果换另外一个妈妈，那妈妈会每天买糖果给你吃，还会一起住在我们这，一起照顾。要换一个是妈妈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换，没有换，就是这个房子里面会有两个妈妈。那也好。嗯。总算说服了，哇，这部里面是在这个点。我总算 safe 了，你要记得你说我有拍影片作证了，你说好的。No no。可以。竹北的吊，竹北的吊车大尿名字。那你就快放松一下，他养啊。启德的董事长，我在努力往你前进的，说服好儿子。吊在哪里啊？哎。是不是在虐？会不会暴力？会痛吗？会吗？喂。那我很大力哦。会痛吗？会痛。我觉得。会。我丢不到你，谁丢不到你啊？来，你抱一下，坐在这。今天这样陪你吃饭，陪你玩，开心吗？那这个影片等你长大的时候，记得回来看。要。你要跟你讲说，爸比很忙，平常没办法陪你玩，但爸比还是爱你的，知道吗？那爸比，你去努力赚钱，啊，你就努力长大吧。